好烦呀！你们两只小鸡崽子在我附近晃悠什么啊？说话！阿杰，我刚才声音有点大，让我救人。呀！我操！谁给你的勇气，敢让我有伤救人？真是太扫兴啊！看什么？滚回去！不是你眼睛成晕了？当我不存在吗？放手！接着切啊切！我看你今天能不能……他是区选，完了。